中央的大立委们听一下好不好？处长讲出真心话了啦，希望按正常程序。如果今天中央预算没过，他们云来云去，垫付来垫付去，这不是正常程序啦。感谢主席，市长好，你好，市长气色越来越好，没有，谢谢，真的很好，就是气色比去年好很多啦。啊，谢谢你，市长是这样哈，我就直接单刀直入问啦。好，市长，你刚刚回答陈乃瑜议员的时候，有提到说希望预算啊，跟所有的市政大家好好理性讨论嘛，本席深表认同。那市长，你看到了这个攸关新北市政府达600多亿的补助款，在立法院有国民党跟民众党的立委在程序委员会没有经过讨论，全数退回，要求重编。你认为这样算不算理性讨论？我想这个是立法委员的权责和尊重嘛，哈，你认为尊重嘛？那尤其攸关民生议题的，其实大家都可以好好去来做一个讨论，这个都应该要往这个方向努力嘛。所以你也觉得应该好好讨论啦。我知道你不好意思讲说他们这不是好好讨论，但你希望他们好好讨论。所以逻辑上面，当然你认为他们没有好好讨论，这是我的看法了齁。但我要讲的重点是，市长，今天你主计处长很快上来了，财政局长很快上来，来，我们114年603亿的中央补助各局处收入，尤其前八名的局处齁，教育、财政、卫生、社会、捷运、水利、交通、公务，这些预算如果不是常态预算，是新兴计划跟新列预算，确实如果中央总预算没有过会遭遇风险。我们也都当过政务官嘛，你们有没有府内开会讨论因应？如果最后预算中央真的卡住了，这一些受影响的我罗列部分建设这些新兴项目，你们有没有因应？怎么办？可不可以跟全民讲一下？包含像我们树林保安市民活动中心大门装修，树林甘源市民活动中心防火门，莺歌市民活动中心安检，土城青山清溪青蛙市民活动中心，莺歌尖山市民活动中心，以上这些都是中央补助的新兴项目，而这些新兴项目在中央没有过，你们是不能动支预算的。市长，你们有没有内部开因应会议？怎么办？我们已经请我们主计单位跟财政单位跟大家来讲一下，你们因应的个案各案去做一个检讨，怎么做？其实议员对这部分可能都蛮熟悉的。中央对地方的补助款的话，除了这个法定支出跟延续性计划这部分，对啊，这是新的嘛？新的怎么办？新的部分的话，属于个案的部分，我们也看它那个额度的大小啦。如果是额度的比较小的话，我们如果自己本身预算可以匀的话，就先匀。你先匀的话，有一些弹性的一些做法，包括动支率预备金，甚至于如果额度比较大的话，要必须要用垫付的方式，我们都会来处理啊。但是我们还是希望是说，这个部分的话，还是按正常的程序，能够补助我们的话，还是按正常的程序。对啦，处长，我今天给你肯定。你看，我们新北的主计处处长说，希望按正常程序。中央的大立委们，听一下好不好？处长讲出真心话了啦。希望按正常程序。刚才大家有没有听到处长讲出大实话？如果今天中央预算没过，他们云来云去，垫付来垫付去，这不是正常程序啦。好，处长你回吼，来那个市长，我最后有几个问题要问你。好，你说。我们这几天看到了一个大案子啊，是台北市的金华城的案子。那有关于容积，其实新北跟中央我们都有在做，包含我们工业区的立体化等等，这都得证啦。市长，新北市这些容积放宽，你有没有信心在你主政之下不会发生像台北市金华城这种单一的个案拿到800多%的容积，而后来包含官员有人因为土地罪啊，可能被收押，未来可能会有司法的刑责，你的看法你可不可以保证？其实我们新北市在整个不管是容积奖励或是在都市更新所有的过程当中都是公开透明，而且我们都上网，而且都是以通案的方式来面对，都是通案嘛，通案的方式来面对，所以你们没有个案嘛，都是通案嘛？没有啊，目前我们好像嘉玲议员，我们还是有战斗力时间，没有个案。我们到时候问过城乡局，好像我们没有个案，没有啊，啊，不会发生啊，新北，你觉得不会发生？新北市的标准都一致啊，好，从头到尾标准都一致、啊、要有信心，有信心不会发生，当然有信心、啊，好，很棒，一致啊。侯友宜有信心在任内不会发生像柯文哲市长任内发生的这个案子，谢谢你给我们一个承诺。